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我们今天来看一个新闻，是四月的第一个礼拜的新闻。那这边讲的是132021，你可能会以为我在念一串数字给你听，不是啦，英文 E3 2021。Biggest conference in gaming is going online， 这是它的标题。所以它是一个 biggest conference in gaming， 对游戏产业里面最大的一个会议吗 ？conference 这个词我还才蛮常在那个英文课里面讲的，不知不觉就开始讲起来了。我们就先讲 conference 这个词吧。conference 一般可以被理解为是会议，那它跟那个 convention 不太一样的概念，大概在于 convention 多半就是一个个摊位。可能它比较有商业性质，做生意的，所以我们叫 convention， 所以那一种秀展之类的可能会叫 convention， 发表东西用的，跟你宣扬新知识、最新的科技的突破各类的，可能是有学术的，但在这里的概念不是有学术，但总之都是发表新资讯，我们就比较会叫它 conference， 所以这是最大的 conference 在游戏产业里面，所以我们都知道行业里的，或者说你是一个玩家，你也会知道，这就是 E3。那这个是 E，ABCD 的 E， 到底是为什么是3呢？所以它其实它整个名字拆开来叫做 Electronic Entertainment Expo， 这个 EXPO Expo 这个字就被翻译为博览会，所以这个这个 conference 的翻译大概最好的翻译就是电玩博览会了。那这个真的是全球来说，你要是喜欢玩游戏的人，你大概加减都听过，反正新主机的预告发行啦，新游戏的预告啦，都会在这边宣布。他不是说真的已经做好出来哦，他是先给你一个给你一个 preview 之类的，然后可能会有一些 demo 可以让你玩啦，有他的 trailer 可以看啦这一些的。所以他到今年的这一个呢，他 is going online， 表示没有实体了吗？呀，因为以前都是实体的。很多人可能就会飞到那个美国的都市去，然后就为了参加，然后可能你会 cosplay， 在里面可以去体验一下最新的即将发行的游戏跟主机之类的。那现在他因为 COVID 的关系，去年取消，那今年干脆就也不办了，他就办在线上版的。其实还不知道线上版到底怎么样方式呈现，所以新闻这新闻里面可能会有讲一些些，不一定。那我们还会看到一些词可以先 go over 一下下，有一个概念我也是刚刚才比较理解的，叫做付费墙。什么是付费墙？等一下我们就看，那或者等一下解释给你听。那在主流媒体呢，主流媒体会给这个游戏产业报道的时候呢，多半 E3 就是一个主要的一个可能，否则平常的时候发行什么游戏谁理你啊？主流媒体才不会报呢。可是 E3 会报，为什么？因为它就是够大。好，然后像火花这个词以及重新点燃火花会怎么说，等一下我们都会看到。然后等一下介绍一个片语叫做 as we know it。 OK， 我们就来看内容。其实不知不觉已经开始讲了，所以这边它的小标题说 It's been confirmed that E3, the biggest video game event in the world, is set to go ahead this year。 好哦，所以会 set to go ahead 就是它 会去进行。那前面说了 ，it's been confirmed， 所以 confirm 是确认了，所以 E3 the biggest video game event， 所以最大的这个电玩的活动 event， 世界上 in the world， 那 is set to go ahead， 所以他们已经设定好了，我们会办 this year， 怎么办呢 ？Instead of its usual Los Angeles location， 所以与其在它本来的寻常的每年惯例的 Los Angeles 的这个地点 ，it will be held digitally。And free for everyone to attend due to the pandemic. 啊，所以很酷的，这里的资讯马上告诉你 ，it will be held digitally， 用数位的方式来举办，那也就是线上。Free for everyone to attend， 重点是每个人都可以免费参加。这个为什么是重点？因为我以前，据我以前所知道的 ，E3 都是要买票的，那甚至可能里面还有一些其他付费的部分也不一定，所以不是个免费活动。那更不要说你可能会需要，我也听说有什么 VIP pass 或之类的 ，VIP 的那个特别的门票，可能就可以去取得一些更新的还没有发表出来的内容。当然我不算是一个重度游戏玩家，所以我根本不可能飞一趟去参加这个东西。可是真的是疯狂游戏者，可能就会去。好，所以它现在变成是 free for everyone to attend， sounds good。Nintendo、Xbox、Konami and Ubisoft
are some of the developers which have agreed to participate. 所以同意参加这一场数位的盛典的就有 Nintendo， 你知道任天堂 ，Xbox 没问题 ，Konami 就是很大的一个游戏厂，就科纳米 ，Ubisoft， 他现在他跟什么公司合并起来忘记了，所以反正他好像他中文叫什么我也忘了，不管了，反正 Ubisoft 我都没记错，就是做那个刺客教条的公司 ，Assassin's Creed 的那一家叫 Ubisoft。但还有些其他大作，现在突然想不起来，所以是某是这些是一部分的 developer， 所以我们称为这种游戏开发商，我们就叫它 developer。developer 其实相当多的意思哈，像你说盖房子的，我们也可以称它为 developer， 所以营建商我们也叫 developer， 那游戏开发商 developer， 他们已经同意来 participate 去参与了。Notably absent are EA, Activision, and Sony， 而值得一提，缺席的，所以 absent 这个字，我这边有稍微先写一下这个中文，所以缺席叫做 absent。那有出席怎么说呢？你可以说就是 present 这样子，所以点名哦 ，I'm present， 我在这样子，所以都是 sent s e n t 的结尾，是 absent 跟 present。那因为发音的关系，它的 s 的发音还不同，不是 absent， 是 absent。那另外一个字是 present， 其实跟礼物的发音是一样的，同一个字甚至是。好，所以很值得一提的 absent 呢，包括有 EA 就是 Electronic Arts， 好像叫什么电艺啊 ，E 就是艺术的 E， 那这是一个很大的公司，它生产出来的很多游戏，我们现在都很讨厌，因为 EA 呢，现在就是很多都是那种有商城的制度啊，反正就是你就是不是买一次游戏就结束了，你后来还会有一些我们很讨厌的那种微交易哦。所以它里面有，它非常依靠我们称这个叫做 microtransaction 来多扒你一层皮 ，microtransaction。所以哦，那买个什么游戏里面的球员的外装，像我们知道那个 NBA 2K 系列的，啊，买个游戏的里面的外形啊，买个皮肤啊，或者买一个什么特别能力什么干嘛，让你的球员马上增加能力值啊，那可能都花你一点钱，那边几块，那边几块，累积起来很多钱，所以我们这个叫做 microtransaction 微交易。好，所以 EA Activision， 他这两件是不是已经并起来？我都忘了。Sony，也不会去 ，Sony 就 PlayStation 的公司。But this isn't unusual and often happened before the pandemic too。所以，而这个呢，这也并不是不寻常的。所以这几间公司好像本来就不是一定会出现。那通常会在 pandemic， 不对，在 pandemic 之前，它也是会发生的，就是了。Okay， so the show which connects developers and publishers with gamers。Was forced to cancel last year， 所以这个 show 啊，那这个 show 是会把开发商跟发行商跟 gamer 连接在一起的，所以 which connects developers and publishers with gamers was forced to cancel last year， 所以去年被强迫的就取消了 ，due to global lockdown， 所以 lockdown 这个词你早就应该会了 ，lockdown 就是封城，好，不是那个封很大的城市啊，比如像新竹之类的，不是，它的意思是。把城给封起来、哦、所以封锁了城镇这样子封城 So it was due to lockdowns 那今年呢 Entertainment Software Association 就是他的这个 event 的这个 organizer Hasn't yet given any clues about how it will take hold 所以他还没有给大家任何的 clue 任何的一些线索就是他到底要怎么去发生这件事情这个 take hold 就他的影响力怎么去传播出来之类的 So fans will be expecting to see lots of trailers Of course 所以 trailer 我们在电影里面就看过这个词讲到 movie trailer 就是那个电影预告，所以游戏预告也可以叫 trailer。那我们之前也看过，你讲 teaser 也是可以的，所以 game teaser、game trailer、game demonstration 这 demo 的意思就你知道试玩版，所以有 trailer、有 demonstration， 还有 pre-filmed interview， 所以先前已经拍好的一些访谈，可能跟公司老板啦、啊、总裁啦，或者是那个发行或者是那个 developer 里面的那个 lead 啊，或者是就。这应该怎么翻译啊？反正就是首席开发的那个 software engineer 或之类的。好，所以 with the biggest names in the industry， 所以在产业里面的最大的一些头头，所以 biggest names 用 name 这个字就可以表达的头头。那这个 event 呢是 free to take part in， 我们有讲过这个 take part in 这个概念，所以我们可以说有 partake in something。那它跟 take part in 是一样的概念，所以这个字很有趣，你可以把它倒过来，然后同样还是加介系词 in， 所以它都有参与的意思。You can participate in something, you can take part in something, you can also partake in something。所以
免费的 take part in with no VIP packages or paywall features， 所以没有什么 VIP 的哈、哦、的一些什么包装啊，是、VIP 组合包之类啊、哦，也没有 paywall。刚讲的 paywall 什么概念呢？我刚刚说的付费墙，所以它真的就叫做 paywall。那因为它的概念就是用墙的方式，仿佛像墙一样般的把一些资讯挡不给你知道，付了钱我才让你看。所以一些新闻、一些发展上的一些特别的 exclusive 的东西，所以这边讲一下 exclusive 就独家的，所以一些独家的资讯 exclusive information 是你要付了钱才会让你知道的，所以这个他就用 paywall 来说，还 OK 啦。那这个，所以他们下面问了一个问题，这个有没有办法来重新点燃以前这个 E3 它的这个魔法呢 ？The magic of past E3 events。它能不能够 rekindle 它，所以这边就知道一下，重新点燃就叫做 rekindle。 那这个重新，那表示 kindle 就点燃吗？没有错， kindle 就是有那个火种之类的意思，那你知道火种就是起火的时候的一个引子嘛，所以说、rekindle 重新点燃， kindle 就可以是火种这样。所以它能不能够 rekindle 这个它的这个 magic 呢？那所以下面也稍微说了一下 E3 has been the spiritual homeFor major gaming announcements since 1995, 所以从1995年就已经是了，所以它是一个精神上的一个我们的家 ，spiritual home 对于 gamer 来说 ，games， game companies 这边的打字怪怪的 ，game companies 这应该 s 会去掉，不管 ，so game companies from across the globe have used it to start driving interest and hype around their new consoles and titles， 所以游戏公司啊。全世界各地的 from across the globe 已经用它来 have used it， 所以用了一个现在完成式 to start driving interest 来开始驱动大家的兴趣跟一个游戏的这个 hype 就是风潮，所以 hype 这个字风潮也是很常看到的一个词。 Hey, what's all the hype about the game? Well, the game is the new VR game 之类的 OK 好，所以 drive 这个 hype around their new console， 所以 console 这个词我们以前也常接到，就是你的游戏机就叫做 console， 不要再叫它 TV game， 它是 console game。Title 呢就是游戏的、名字，所以一个一个的游戏就是不同的 title， 虽然说它可以翻译成头衔或者标题。It's where the PlayStation 4 was first seen, the Nintendo Wii and now classic games like Halo 2。所以这是 PlayStation 4第一次被大家看到的时候，所以也就是在 announce 的时候 ，Nintendo Wii 也是那个时候。好发行，也不是发行，就是在被大家 preview。我都还记得我那一年看到他 Nintendo 的那个 Wii 的那一个 demo， 看的真的是感动，你知道？因为他们马上就找了四个他们里面的公司巨头，四个人就玩起在舞台上玩起 Wii 的那个网球，你知道吗？你应该都玩过，所以四个人各拿一个那个操纵器。然后就对着那个荧幕在那边挥挥打打打，你现在看了会觉得这有什么了不起啊？现在游戏不都这样玩吗？可在那个时候，那真的是一个超大的突破。所以我那时候看了，真的哇，我看了我就好想要这个机器哦，真的是超感动的，非常非常的突破我们的想象力，也不能说突破想象力，因为我们大概早就已经隐隐觉得有那么一天，游戏可以用 capture 你的那个，你知道 motion capture 就能够 capture 你的自己的动作，然后你就能操纵电视上的东西。这个才是游戏最终的一个面貌，我们早就有这种感觉，甚至以前电影也都会这样拍过，只是第一次看到它呈现在面前的时候，真的觉得哇，那个震撼 ，the shocking effect。So anyway， 所以 Nintendo Wii 那个时候第一次发现，到现在还记得，所以以及到现在已经成为了经典的游戏，像 Halo 2， Halo 我不知道中文翻成什么，反正就是里面有个士官长，那戴全身 armor， 然后拿个枪跑来跑去。那我们以前也是非常爱玩这个游戏。So it's the one time of the year the game industry is guaranteed coverage in the mainstream press。好，就唯一的一年里面唯一一次 one time of the year， 那游戏产业呢 is guaranteed coverage， 就保证有那个媒体的报道、媒体的覆盖，就 guaranteed coverage 在这个 mainstream press 里面，所以 mainstream 就是主流的。所以这是唯一的一年一次能够在主流的媒体中得到报道，至少是保证了，因为
其他游戏可能很风光，但是也没有保证一定会，但是 E3 是保证的。So it's a big deal. However, in recent years, 但是在最近几年，其实我也感受到最近几年我也完全没关心 E3 的新闻了，因为我都会觉得游戏 每天几乎都在新游戏出现，而且手游已经占了大部分的这个市场的氛围了，所以有点觉得说 the gaming industry is dying off. But anyway, however, in recent years, the event has lost some of its sparkle. 所以没错，最近几年啊，这个活动已经失去了它的一部分的这个火花。所以我这边有一个火花词，就叫它 sparkle. Okay, sparkle. 失去了 sparkle. 然后 with some abandoning it to do their own thing. 所以有一些游戏厂商就放弃掉它，来自己去做自己的。像以前那个，你知道暴雪那家公司，他自己有一个自己的暴雪的 convention， 所以也超屌的，或者应该也叫它 conference。所以那里面就完全只有暴雪这一家公司而已，可是也还是很多人去，因为 那时候的暴雪大家都觉得哇，那个就是游戏殿堂的高高在上，像神一般的位置。但他后来自己放弃掉了他很多大作，就往手游的方向走，那甚至还被全世界人，不要讲全世界，就被台下的观众们立刻耻笑跟立刻 boo 这样子。有兴趣的自己就可以看相关的影片哦。反正就是我们都觉得暴雪走错了方向。But anyway, so abandoning it to do their own thing. Last year it was cancelled due to COVID, of course. 去年甚至被取消掉了。所以 some predicted this would be the end of E3 as we know it. 所以有些人就预测啊，这就是我们所知道的 E3 就这样了，它就是结束了。所以这边有一个片语叫做 as we know it。就是如我们所知的那一样东西，现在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果了。这个听起来不像中文，可是这个我认为是英文的那种语言癌的一部分哦。像你知道中文很多语言癌，然后我现在替你做一个擦桌子的动作。什么叫擦桌子的动作？擦桌子就擦桌子，来一个动作干什么？而可是英文也有这样的语言癌，就是据我们所知的，依我们所知的这一件事情。我们有时候就可以黏在那个东西的那个名词的后面。我举一个也是很常听到的例子给你听，就是我们所知的世界就在这一场浩劫中结束了，或者说这一场浩劫将会把我们所知的世界给完结掉。为什么要强调是我们所知的世界？还有一个世界是我们不知道的吗？所以我说这个就像语言癌，所以我刚讲这句中文，我就翻译成英文给你听，我就可以说，所以像某个灾难好了，说 this disaster， could end the world as we know it， so this disaster could end the world as we know it， 所以就这个灾难能够终结掉我们据我们所知的这个世界，所以这里的这个 as we know it 就常常接在某个名词后。那个名词就是我们所知道的那个名词，所以我再把这一句新闻报道里念给你听一次。Some predicted this would be end of E3 as we know it， 所以这就会是 E3 的完结了。所以以我们所知的这个 E3， 翻译起来还是非常的奇怪，可这就是蛮地道的英文，就是。So with perhaps a future as an event for people to try new titles, but not a place where they are first announced， 所以。这里的概念就是，或许这 E3 呢，就是在未来来说 ，perhaps a future， 它身为一个 event， 让人们来试新 title， 也就是试玩新的游戏，但是不再是一个 ，but not a place where they are first announced， 不再是一个让这些厂商们来宣布，或者是给你先玩一个 demo 的一个地方了，因为在这个地方或许就直接给你玩完整版了，也不一定。好，所以。我们到这里其实也够了，好，我们今天这边也够长了，所以说 E3 现在要变成了 digital 了。那下面也我们把这个新闻完整的提供资讯给你听到。所以到底这个 digital 的或者是 online 的这个 E3 什么时候发生呢？这新闻最后写着 ，The event will run 12th to 15th of June， 所以6月12号到15号。所以我们当然其实大家已经可以预测，再过两个月 ，COVID 大概还是肆虐着，所以他们这样子办或许也 OK。那至于到时候怎么办呢？在线上如何参加呢？到或许时间近一点，我们会再知道，或许也可以再做下一次的 coverage。但总之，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Thank you very much， and 我们明天见。